我说你们能不能找个会说人话的来写啊？大人，何出言而不逊也？我说你不是人话，还是对你客气了。你写的都是他妈的屁话。男人从一个街边乞丐摇身一变成了朝廷的三品大员，怎料第一天上班就被来了个下马威，命令下发的告示全部都是一些看不懂的知乎者也，底下的官员也丝毫没将他这个顶头上司放在眼里。忠诚，对读书人咱们应该礼敬才是。好你个狗娘养的，欺负老子没读过书。李卫知道这是本地的官员在和他叫板，他奉命推行雍正新政，摊丁入亩，从此以后有田才有税，田多的多交，田少的少交。然而这必然会触动士绅们的利益，江苏的官员也大都出自士绅，自然十分抗拒。眼看下面官员没有一个能用，李卫不相信离开了他们就办不成事，当即让人找来大街上所有给人代笔写字的，他要亲自写一封告示。你们代写一封书信是10文钱，今天本大人加倍写一张告示20文。大字不识一箩筐的李卫自然不会说什么知乎者也，他知道老百姓也听不懂什么孔子孟子，直接用大白话告诉所有人，从今天开始没田的就不用交税，而对于那些有田又不想交税的，更是直接放话，要是负隅顽抗只有死路一条。你们有田老子有权，你们有银老子有兵，你们好自为之。这一招果然奏效，凡是看了告示的都渐渐知道了摊丁入亩到底是什么。李卫清楚这样还不行，他又在街上找了几个大街小巷说段子的乞丐，要想让老百姓接受新政，没人会比这几个乞丐厉害。事实也果然不出李卫所料，在乞丐攻势下，整个江苏的百姓都知道摊丁入亩的好处，然而这也直接让本地的士绅坐不住了。按照新政的算法，他们都要伤筋动骨，听说衙门的黄伦也抵触新政，立马送上10万两的银子，只求一件事，江苏的兵丁都是黄大人管，只要黄大人您不派兵，那李卫也就难办了。只要黄伦不派兵，就算李卫玩出花来也收不上税，理由他们也想好了。所有士绅已经决定第二天集体卖田，按照大清律法卖田期间不得收税，李卫想直接让人派兵，没想到也被黄伦当场拒绝。我让你派兵就派兵，哪那么多啰嗦，属下得按朝廷的制度办事。眼看李卫吃瘪，看热闹的官员纷纷站了出来，口口声声推行新政不能操之过急，要慢慢来，知道是不可为的李卫也只能先放弃，主动表示自己向雍正说明情况。以为计谋得逞的官员们脸上立马露出晒足180天的笑容，他们却不知道这一切都是李卫的缓兵之计。我听说镇江那案子前几天又闹凶了，你辛苦一点，亲自查访一下。刚刚公然违抗收税的黄伦此时也只能答应，感觉不对的他立马联系一起的官员一定要盯住李卫。然而就在所有人都以为李卫会趁此机会继续收税，没想到他却直接来到衙门，着手调查黄伦上任以来所有的案卷。身为江苏的一把手，查这些东西自然没有人敢阻拦。来啊，在，给老子过细的查，凡是有疑点的案子全都给我挑出。李卫很清楚想要推行新政就要扳倒黄伦，对于这种人他不信身上没有破绽。果然一下午的案卷调查终于让他找到了一个冤案，有民妇状告被本地的士绅欺负，没想到到了黄伦手上直接变成了诬陷。李卫一看就有问题，直接带人找上了状告的民妇要替其申冤。我知道你有冤情，我想替你申冤。入狱多时的民妇早已不相信有什么青天大老爷，李卫也不啰嗦，直接表明自己要借民妇扳倒黄伦。这赤裸裸的利益交换却真让民妇看到了希望，当即表示愿意配合，两人一拍即合。李卫当晚再一次详细了解了这个案子，没想到其中的关系比自己想的要厉害得多，一旦翻案黄伦必死无疑，直接让人去抓当时欺负民妇的士绅程森。早已打理好一切的程森却是丝毫不慌。不是来抓人吗？怎么不动手啊？他还不知道这一次将会是他的死期。李卫能成功扳倒黄伦吗？